二年级小学生，沉浸式课后日常。明天要语文考试啦。山穷水尽，层林叠翠，烟消云散。有山皆图画，无水不文章。白马西风塞上，杏花烟雨江南。清风明月本无价，近水远山皆有情。雾锁山头山锁雾，天连水尾水连天。写完作业喽。今天玩了什么呢？就做这个。穿哪个衣服更好看呢？